今天跟你分享一条干货，有很多老表玩越野车被这个东西坑得很惨。当你挂进市区加油门的时候，听到当当当当当的响，很多修理厂建议你直接换分动箱，或者是换变速箱，或者是换传动轴。什么情况会响？来看一下，你看，这就是它的分动箱链条。这个链条松抛气胀的为什么会松？时间长了以后，一旦拉伸的话呢，刚性的这些东西它都会有一定的这种舒展。长了以后，你看像这些齿，它就拉不住了。它的两个齿轮经过那么多年的磨损的话呢，已经磨圆掉了。但是你不可能把这些东西全部换成新的，那你换一台新的翻动箱的话呢，那代价就非常的高。我就告诉你们了。很多的修理厂或者是很多的老师傅是厂家最好的老师，那这个东西，原厂家没有想到的东西，通过很多玩车的车友、老师傅开发出这一个链条张紧器。当然，早期版本的这一个张紧器，它的材料都是用的很垃圾的那种塑料材料，你一磨的话呢，它里面全部是渣渣。现在经过升级改装了以后呢，这些材料全部用的都是非常耐磨的那种，它不会产生那一些渣渣在里面，把你里面堵起来。它有一个底座，原装位3颗螺丝装上去，然后把这个东西来看好怎么装的。OK， 搞定。这个地方原来是凸起来的。你加了那个亮板以后的话呢，那个链条就会抵到这一个凸起来的这一块，所以把这一块要切掉。切掉以后呢，把这一块地方要填平掉。啊，这个东西必须要整，要不整的话，那个链条会擦到分动箱的里面凸起来那壳体。那你看，这个的话呢，可以给你省下很多的钱。在我这边的话呢，我会教你一些修车的干货、养车的干货，这呢是80%以上的修理厂老板不会告诉你的。目的呢，就是让你花最少的钱办最靠谱的事情。这种安装起来，再用个6、7年、7、8年完全没问题。除非这个东西磨损过大了，换掉链条实在不行了，再把它换掉，继续再盖20、30年，这是不是轻轻松松又给你省掉几千块钱了？如果你认为我跟你讲的这些干货有作用的话呢，你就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以备不时之需。